止咳药止不住的咳嗽，当心是肺癌。74岁的王先生告诉记者，自己已经有30多年的吸烟史。前段时间外出游玩，自己突然干咳不止，吃止咳药2、3周后仍不能缓解，来医院经过多项检查，被确诊为早期肺癌。专家表示，早期肺癌存在很大的隐匿性，让人很难察觉。肺癌的典型表现就是咳嗽、咳痰、痰中带血或者是血丝痰，或者还有一部分人就是刺激性的干咳，老咳嗽但是没有痰。常用的止咳、镇咳的药效果都不好，这个时候就需要警惕是不是肺癌。当出现以下症状时，需要多留个心眼儿，警惕可能是肺癌发生的预警信号。第一是咳嗽超过2到3周，且经过常规治疗无效；第二是活动后胸闷喘不上气儿；第三是痰中出现了血丝咳血；第四是声音嘶哑；第5是杵状指手指末端肿大；第6是突然变瘦；第7是发热，体温往往不超过39度。